午后的名利总是那么不祥，玩着什么花招似的。风是撩人的，影也是撩人的，人是没有提防的。留声机里，周全的四季歌从春数到冬，唱的都是好景致，也是蛊惑人心，什么都挑好的说。屋顶上放飞的鸽子，其实放的都是闺阁的心，飞得高高的，看那花窗帘的窗，别时容易见时难的样子，还是高处不胜寒的样子。上海弄堂里的闺阁是八面来风的闺阁，愁也是喧喧嚣嚣的愁。后弄里的雨写在窗上是个水淋淋的愁字，后弄的雾是个模棱两可的愁，又还都是催促，催什么也没个所以然。他消耗着做女儿的耐心，也消耗着做人的耐心，他免不了有种箭在弦上钗在匣中伺机待发的情绪。他真是一日比一日难挨，回头一看却又时日苦短，叫人不知怎么好的。闺阁是上海弄堂的天真，一夜之间从嫩走到熟，却是生生灭灭，永远不息，一代换一代的。闺阁还是上海弄堂的幻觉，云开日出便灰飞烟散，却也是一幕接一幕，永无止境。鸽子是这座城市的精灵，每天早晨有多少鸽子从波涛连绵的屋顶飞上天空，他们是唯一的俯瞰这城市的活物。有谁看这城市有他们看得清晰和真切呢？许多无头案他们都是证人，他们眼里收进了多少秘密呢？他们从千家万户窗口飞掠而过，窗户里的情景一幅接一幅连在一起，虽是日常的情景，可因为多也能堆积一个惊心动魄。这城市的真谛其实是为他们所领略的，他们早出晚归，长了不少见识，而且他们都有极好的记忆力，过目不忘的，否则如何能解释他们的认路本领呢？我们如何能够知道他们是以什么来做识路的标记？他们是连这城市的犄犄角角都辨识清楚的。前边说的制高点，其实指的就是他们的试点。有什么样的制高点是我们人类能够企及和立足的呢？像我们人类这样的两足兽，行动本不是那么自由的，心也是受到拘禁的，眼界是狭小的可怜。我们生活在同类之中，看见的都是同一件事情，没有什么新发现，我们的心里是没什么好奇的，什么都已经了然似的，因为我们看不见特别的东西。鸽子就不同了，它们每天傍晚都满载而归，这在城市上空有多少双这样的眼睛啊？大街上的景色是司空见惯，日复一日的，这是带有演出性质，城市化的，虽然绚烂夺目，五色缤纷，可却是俗套。霓虹灯翻江倒海，橱窗也是千变万化，其实是俗套中的俗套。街上走的人都是戴了假面具的人，开露天派推的人笑是应酬的笑，言语是应酬的言语，连俗套都称不上，是俗套外面的壳子。弄堂景色才是真景色，他们和街上的景色正好相反，看上去是面目化一。这一排房屋和那一排房屋很相像，有些分不清，好像是俗套，其实里面却是花样翻新，一件件一宗宗，各式各的路数，摸不着门槛。隔一堵墙就好比隔万重山，彼此的情节相去十万八千里，有谁能知道呢？弄堂里的无头案总是格外多，一桩接一桩的，
那流言其实也是虚张声势，认真起来又不管用了，还是俩眼一摸黑。弄堂里的事儿又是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，没有了公断，真相不明的。流言更是搅稀泥。弄堂里的景色表面清楚，里头乱成了一团麻，剪不断理还乱。在那窗格子里的人都是当事人，最为糊涂的一类，经多经久了又是最麻木的一类，睁眼瞎一样的。明眼的是那会飞的畜生，他们穿云破雾且无所不到，他们真是自由啊。这自由实在撩人心，大街上的景色为他们熟视无睹，他们锐利的眼光很能捕捉特别的非同寻常的事情，他们的眼光还能够去伪存真，善于捕捉意义，他们是非常感性的，他们不受陈规陋习的束缚，他们几乎是这城市里唯一的自然之子了。他们在密密匝匝的屋顶上盘旋，就好像在废墟的瓦砾堆上盘旋，有点劫后余生的味道，最后的活物似的。他们飞来飞去，其实是带有一些绝望的，那收尽眼睑的形形色色也都不免染上了悲观的色彩。应当说，这城市里还有一样会飞的生物，那就是麻雀。可麻雀却是媚俗的，飞也飞不高的，它们一飞就飞到人家的阳台上或者天井里，啄吃着水泥缝里的残汤剩菜，有点同流合污的意思。他们是弄堂的常客，常客也是不受尊重的常客，被人赶来赶去也是自轻自贱。他们是没有智慧的，是鸟里的俗流，他们看东西是比人类还要差一等的，因他们没有人类的文明帮忙，天赋又不够，他们与鸽子不能同日而语。鸽子是灵的动物，麻雀是肉的动物，它们是特别适合在弄堂里飞行的一种鸟。弄堂也是他们的家，他们是那种小肚鸡肠，嗡嗡盈盈，陷在流言中拔不出脚的。弄堂里的阴郁气有他们的一份，他们增添了弄堂里的低级趣味。鸽子从来不在弄堂底流连，他们从不会停在阳台、窗畔和天井，去谄媚地接近人类。他们总是凌空而起，将这城市的屋顶踩在脚下。他们扑啦啦地飞过天空，带着不屑的神情。他们是多么傲慢，可也不是不近人情，否则他们怎么会再是路远迢迢也要弃序而回？他们是人类真正的朋友，不是结党营私的那种，而是了解的、同情的、体恤和爱的。假如你看见过在傍晚的时分，那竹梢上的红布条子在风中挥舞，召唤鸽群回来的景象，你便会明白这些。这是很深的默契，也是带有孩子气的默契。他们心里有多少秘密，就有多少同情，有多少同情，就有多少信用。鸽群是这城市最情意绵绵的景象，也是上海弄堂的较为名利的景象。在屋顶给鸽子修个巢，晨诵暮迎，是这城市的恋情一种，是城市心的温柔乡。这城市里最深藏不露的罪与罚、祸与福，都瞒不过他们的眼睛。当天空有鸽群惊飞而起，盘旋不去的时候，就是罪罚祸福发生的时候。猝然望去，就像是太阳下骤然聚起的云雨，还有太阳里的斑点，在这水泥世界的沟壑剪折里，嵌着多少不忍足目的情和景。看不见就看不见吧，鸽群却是躲也躲不了的。他们的眼睛全是被这种景色震惊的神色，有泪流不出的样子。天空下的那一座水泥城，
阡陌交错的弄堂，就像一个大深渊，有如蚁的生命在做挣扎，空气里的灰尘歌舞般地飞着，做了天地的主人。还有琐细之声，角角落落地灌满着，也是天地的主人。忽听一阵歌哨清冽地掠过，裂帛似的，是这沉沉欲睡的天地间的一个清醒。这城市的屋顶上，有时还会有一个飞翔的东西，来与歌群作伴，那就是风筝。它们往往被网状的电线扯断了线，或者撞断了翅翼，最后挂在屋脊和电线杆上，眼巴巴地望着歌群。它们是对鸽子这样的鸟类的一个模拟，虽连麻雀那样的活物都不算，却寄了人类一颗天真的好高骛远的心。它们往往出自孩子的手，也出自浪荡子的手。浪荡子也是孩子，是上了岁数的孩子。孩子和浪荡子牵着他们，拼命地跑啊跑的，要把他们放上天空。他们总是中途夭折，最终飞上天空的寥寥无几。当有那么一个混入了歌群，和着歌哨一起飞翔，却是何等的快乐呀！清明时节，有许多风筝的残骸在屋顶上遭受着风吹雨打，是殉情的场面。它们渐渐化为屋顶上的泥土，养育着瘦弱的狗尾巴草。有时也有乘上云霄的挣断线的风筝，在天空里变成一个黑点，最后无影无踪。这是一个逃遁，怀着誓死的决心，对人类从一而终的只有鸽子了。他们是要给这城市安慰似的，在天空飞翔。这城市像一个干涸的海似的，楼房是礁石林立，还是搁浅的船只，多少生灵在受苦啊，他们怎么能弃之而去？鸽子是这无神论的城市里神一般的东西，却也是谁都不信的神。他们的神迹只有他们知道，人们只知道他们无论多远都能弃穴而归。人们只是看见他们就有些喜欢，尤其是住在屋顶的人们。鸽子回巢总要经过他们的老虎天窗，是与他们最为亲近的时刻。这城市里虽然有着各式庙宇和教堂，可庙宇是庙宇，教堂是教堂，人还是那弄堂里的人，人是那波涛连涌的弄堂里的小不点，随波逐流的。歌哨是温柔的报警之声，朝朝夕夕在天空长鸣。现在太阳从连绵的屋瓦上喷薄而出，金光四溅的，鸽子出巢了，翅膀白亮白亮，高楼就像海上的浮标，很多动静起来了，形成海的低啸，还有尘埃也起来了，烟雾腾腾，多么的骚动不安，有多少事端在迅速酝酿着成因和结果，已经有激越的情绪在穿行不止了。门窗都推开了，真是密密匝匝，有格宿的陈旧的空气流出来了，交汇在一起，阳光变得浑浊了，天也有些暗，尘埃的飞舞慢了下来，空气里有一种纠缠不清在生长，它抑制了激情，早晨的新鲜沉郁了，心底的冲动平息了，但事端在继续积累着成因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的。太阳在空中渡着它日常的道路，移动着光和影，一切动静和尘埃都已进入常态，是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所有的浪漫都平息了，天高云淡，歌群也没了影。王琦瑶是典型的上海弄堂的女儿，每天早上后弄的门一响，提着花书包出来的就是王琦瑶。下午
跟着隔壁留声机哼唱四季歌的就是王琦瑶。结伴到电影院看费雯丽主演的《乱世佳人》是一群王琦瑶，到照相馆去拍小照的则是两个特别要好的王琦瑶。每间偏厢房或者亭子间里几乎都坐着一个王琦瑶。王琦瑶家的前客堂里大都有着一套半套的红木家具，堂屋里的光线有点暗沉沉，太阳在窗台上画圈圈就是进不来。三扇镜的梳妆桌上粉缸里粉总像是受了潮，有点黏湿的，生发膏却已经干了底儿。樟木箱上的铜锁锃亮的，常开常关的样子。收音机是公听评弹乐剧还有股票行情的，波段都有些难调，嘶嘶拉拉的响。王琦瑶家的老妈子有时是睡在楼梯下三角间里，只够放一张床。老妈子是连东家洗脚水都要倒，东家使唤他好像要把工钱的利息用足的。这老妈子一天到晚的忙，却还有功夫出去讲他家的坏话，还是和邻家的车夫有什么私情的。王琦瑶的父亲多半是有些惧内，被收复得很服帖，为王琦瑶树立女性尊严的榜样。上海早晨的有轨电车里坐的都是王琦瑶的上班的父亲，下午街上的三轮车里坐的则是王琦瑶的去捡旗袍料的母亲。王琦瑶家的地板下面夜夜是有老鼠出没的，为了老鼠抱来一只猫，房间里便有了淡淡的猫骚臭的。王琦瑶往往是家中的老大，小小年纪就做了母亲的知己，和母亲套材衣料，陪伴走亲访友，听母亲们窥探男人的秉性，以他们的父亲做活教材的。王琦瑶是典型的待字闺中的女儿，那些洋行里的练习生眼睛屈来屈去的都是王琦瑶。在伏天晒煤的日子里，王琦瑶望着母亲的电箱就要憧憬自己的嫁妆。照相馆橱窗里婚纱曳地的是出嫁的最后的王琦瑶。王琦瑶总是闭花羞月的，着阴丹士林蓝的旗袍，身影袅袅，漆黑的额发演一双会说话的眼睛。王琦瑶是追随潮流的，不落伍也不超前，是成群结队的摩登。他们追随潮流是照本宣科，不发表个人见解，也不追究所以然，全盘信托的。上海的时装潮是靠了王琦瑶他们才得以体现的，但他们无法给予推动，推动不是他们的任务，他们没有创造发明的才能，也没有独立自由的个性，但他们是勤恳老实，忠心耿耿，亦步亦趋的。他们无怨无义地把时代精神披挂在身上，可说是这城市的宣言一样的。这城市只要有明星诞生，无论哪一个门类的，他们都是崇拜追逐者。报纸副刊的言情小说，他们也是倾心相随的读者。他们中间出类拔萃的会给明星和作者写信，一般只期望得个签名而已。在这时尚的社会里，他们便是社会基础。王琦瑶还无一不是伤感主义的，也是潮流化的伤感主义，手法都是学着来的。落叶在书本里藏着，死蝴蝶是收在胭脂盒，他们自己把自己引下泪了，那眼泪也是顺大流的。那感伤主义是先做后来，手到心才到，不能说它全是假，只是先后的顺序是倒错的，是做出来的真东西。这地方什么样的东西都有模本，都有领路的人。王琦瑶的眼睑总是有些发暗，像照着阴影，是伤感主义的阴影。他们有些可怜见的，越发的楚楚动人。他们吃饭只吃猫似的一口，
走的也是猫步，它们白得透明似的，看得见淡蓝经脉。它们夏天一律的住下，冬天一律的睡不暖被窝，它们需要吃些滋阴补气的草药，药香弥漫。这都是风流才子们在报端和文明戏里制造的时尚，最合王琦瑶的心境。要说这时尚也是有些知寒知暖的。王琦瑶和王琦瑶是有小姊妹情谊的，这情谊有时可伴随他们一生。无论何时，他们到了一起，闺阁生活便扑面而来。他们彼此都是闺阁岁月的一个标记，纪念碑式的东西，还是一个见证，能挽留时光似的。他们这一生有许多东西都是更替取代的，唯有小姊妹情谊可说是从一而终。